他说我都不操他，我不动他，我觉得我嫌脏，但是他我就拿炮击怼他，我在旁边打飞机，我都觉得爽。要赞要赞了还不点赞吗？啊，我都这样了，你们都不点赞吗？点赞啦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王竹子，欢迎来到西蒙之家频道。那其实今天这个话题呢，我觉得其实是圈内现在比较讨论、比较那啥的一个话题，就是关于这个被包养，还有就是做 M 和被包养的关系是什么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大家问的比较多的，就是什么是 ATM 奴。怎么说呢？就会有很多一些，就是抱着这种找金主的目的来接触这个圈子的女性，哎，包括有一些男孩子想花点小钱啊，找一个这个能玩的这种 M 来当自己的这个长期的包养关系的对象，那也有。他们其实都是各取所需嘛，需要想要通过这种用金钱来维系，然后这种关系。我身边呢其实有这种被包养的这个一个姐姐，是我兄弟就是花钱包养的她，她跟我当时的形容就是，我跟你说我最近找了一个妞啊，尺度玩特别的大。我说都怎么玩的？她说可以玩拳交。我当时我说一整个震惊住，我以为是后庭拳交。我说那其实你这个扩到一定的程度的话，其实可以的，然后你后面慢慢恢复嘛。我说这个我也能行，我也玩拳交。她说不是，她说不是你想那样。是阴道拳交，大家都知道，阴道一旦能拳交的话，就意味着它是有不可逆的损伤了，就是它已经松到那种地步，就已经被扩音扩到那种程度了，你整个手都能塞进去的话，它是没有办法恢复的。我说玩了这么狠吗？他说对呀、啊，而且他说他长期玩那种炮击，就是那种大的那种异形炮击，就异形的就是什么，就是马的、驴的呀那种。然后我就说那，你包他的意义是什么？他说我就觉得他玩的大，他说我都不操他，我不动他，我觉得我嫌脏，但是他我就拿炮击怼他，我在旁边打飞机我都觉得爽。说我找他那天他就已经能这么玩了，然后我就问他，我说那这个姐姐就是最开始的时候是什么是怎样一个故事呢？然后他就跟我说，他说最开始的时候这个女孩找了一对情侣主，另外一个女的我也不知道是出于什么目的哈，就玩的就比较狠，然后又是扩音又是扩肛。就具体的他也没跟我细说，完了以后就是说玩到现在就变成这个样子了，然后他自己还特别喜欢，然后我就说那我说那好吧，完了等于说，他跟我说他就是日常如果不玩的话，可能需要佩戴这个垫一点东西，不然的话打喷嚏可能会有漏尿啊这种事情出来，但有一点点感触啊，比较心疼。另外呢，我还有一个朋友，就是哎，我不知道，可能我接触的人真的挺多的，这个坏人也挺多的。然后呢，他也是他自己呢，就是可能有点钱，然后很多小 M 啊，他觉得长相不达标，不然长得就是没他觉得不好看，完了以后呢，他就花钱就是找了一个大学生，然后他就说我跟他签订了一些条约，就是他的这些一些指令啊，他不能拒绝什么的，但是给的钱也挺多。完了以后，俩人就签订了这个什么包养协议嘛。完了以后，俩人就在一块儿了。然后后来我才知道，就是不就瞎玩，你知道吗？什么捆绑呀，他都不会绑，把人家那胳膊哈绑的哈，就是半个月这个手胳膊抬不起来。但是人家拿了这个钱，那肯定得听他的话，就让他绑啊，让他弄啊，就不会瞎弄嘛。那胳膊绑的就属于受伤了。半个月以后才慢慢的恢复，完了以后打他那个打 SP，你像腰这块根本就不能打，他拿那鞭子抽，我说你这都属于危险区不能抽，他说没，他说哎呀，他说我也在学习嘛，我就拿他试嘛，拿他学嘛，我说你学你试，你拿个娃娃试对吧？去操作去，我说哪有拿人当试验品去试的？他说那我给这个钱了，那他自己也挺开心，我说那我当时我也没说这话，我说那万一我说你时间久了呢？人家赖上你怎么办？那怎么可能啊？他怎么可能赖上？我俩都签协议了，我当时也没吱声，我心想着我俩以后也别处这朋友了。我说你这三观就不正，你不是说你花钱就是大爷，你这么随意的去玩弄别人的感情，玩弄别人的身体，造孽。然后他们觉得呢，就是因为是固定的嘛，就他们比那种约会干净很多，而且都是找那些女大学生，他们觉得就是干净，然后不容易有病，然后避免呢，再第二个呢，就是避免了嫖娼的一些法律风险，因为大家都知道现在出去嫖哈，就是容易被法律风险嘛。那他是包养一个女大学生呢，他可以避免这些风险。另外一个，他们觉得哈啊，我花钱找这个，我就可以花钱找另外一个，他们觉得啊，这个我玩差不多了，我可以换嘛。哎，讲了这么多故事啊，其实有点把自己情绪讲得有点低哈。
我们言归正传哈，我们讲一讲就是关于做 M 和被包养的区别哈在哪里。那其实在 SM 关系当中哈，我们其实更注重的是感情投入，那包养呢它其实是没有感情追求的。你大家想想啊，就 SM 关系就我得崇拜你，你是我的主人，我愿意为你奉献自己。他们的关系呢属于平等的，是你是我的主人，我仰望你，我崇拜你。完了以后呢，你给，因为这个地位的悬殊嘛，你可能给了我一定的这个支持，给了我一定的帮助，但这个不是这种就是包养关系，他们之间是有区别的。那他的性关系呢，他也不一定是必须的，就有时候就是可能都没有性关系，就是完全是通过一些调教的方法去释放自己。那其实包养关系呢，它的目的其实就很纯粹了，它肯定是得有性关系的，而且他们的关系几乎是性调教，几乎是就是他是为了完全发泄他的欲望，他咔咔给你揍一顿，他完全不会顾及你的感觉，你爽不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爽，这就是他们两者的区别。那其实还有呢，在主奴关系里嘛，他金钱呢，它不是必备的一个条件。那主奴关系更多的时候像，就好比打个比方，像情侣关系，他们的关系会像亲人呀，他会有关心啊，会有一些情感纽带在里边的。那其实包养关系它是完全这些东西都不需要，他们只需要钱，金钱来维系他们之间的这种感情。那说了这么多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内容呢也差不多该结束了。说来说去呢，就是大家各取所需吧。有的人呢，我们也并不是说非得说啊，你这个图钱你就不对，其实也没什么太大问题，就是根据你自己的需求。有的人呢觉得啊，金钱至上，我就崇拜金钱，只要给我钱，我就觉得我很爽，我很舒服，也是一种调教嘛，对吧？所以呢，那今天的内容呢也到这里了。我是竹子，感谢大家的关注。如果说看视频的你想要找到和自己有相同爱好的人，欢迎来到我们国内最大的开放式关系交友社区西蒙之家，我是竹子，我在西蒙之家等你，拜拜。要赞要赞了，还不点赞吗？啊，我都这样了，你们都不点赞吗？点赞啦，嗯。